我突然想到一个，我高中的时候每个学校都有那种小广播电视台嘛，然后我就是没有去坚持下去。你小时候怎么主持的？各位同学们，老师们，中午好，现在到了广播时间。就这样。你们有没有觉得他广播的声音很好听啊？嗯，比他自己平时的声音好听多了。哎，同意的举一下手，我看看。好好听，好说话，真的太奇妙了。你模拟一下春晚的主持词吧。祝全国观众朋友们春节快乐！中国中央电视中央广播电视总台，中国中央广播电视总台2020春节联欢晚会现在开始。你们好配合。